算。那么今天来看一个这个35块钱的这个机械键盘啊，可以看到它这个虽然是35块钱，但是整体看着还是可以的，而且是一个Type C 的接口。后面是这个牌子的名牌，肯定是国产的，是吧？想都不用想。这个整体就是全部都是塑料的，是吧？一点金属肯定都不会粘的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键帽，这个键帽其实是 ABS 的，是吧？想都不用想，肯定不会是这个 PPT 的，是吧？这个肯定简而易见了，是吧？啊，其实里面还有一点发黄，这个二手的是这样的。然后看一下在这个轴啊，这个轴其实我在淘宝上找到同款，就只要2毛钱一颗，好像啊，但它是机械轴，对吧？你不能说它不是机械轴，它确实是一个机械轴，对吧？那35块钱。还能热插拔已经很不错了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要求什么自行车，我感觉还是很可以的。它里面是一个这个红的这个 PCB 啊，非常的红。然后我们插上来看一下这个灯效，我们可以感觉这个灯效其实整体的这个一致性还是挺不错的。然后其实它有很多种效果啊，但我感觉就保持这样吧。这个它也没有什么玩灯的必要，是吧？然后我们给它装回去，然后我们来听一下这个轴打字的声音啊。好，还行，反正不亏是吧？35。